生活中可以看到很多静力平衡的例子，像是停在斜坡上的汽车，或是正在做平板支撑的人，或是最常提到的情况，静置在桌上的物体。只要是静止不动的物体，我们都可以说它处于静力平衡的状态。而我们在讨论静力平衡的问题时，会需要分析物体受力及受到力矩作用的情况。在计算力矩时，力的作用位置会影响力矩的大小。像是将一个长度为20公分的箱子放在桌上，并施加固定大小2公斤重的外力 F 在箱子上，以 O 点为支点。若是施力于 A 点，则力矩大小为2乘以20等于40公斤重乘上公分。若是外力施于 B 点，则力矩大小为2乘以10等于20公斤重乘上公分。但若是施于 C 点，则力矩大小为2乘以0等于0公斤重乘上公分。你发现了吗？方向和大小都相同的力，作用在不同的位置时，造成的力矩会不同。所以在画力图时，应该要注意力向量作用的位置。可是你有思考过正向力的作用位置应该在哪里吗？我们该如何决定正向力要作用在哪里呢？先讨论一个最单纯的情况，有一本书静止放在桌面上，想一想书受到的正向力应该怎么画，要画在哪里呢？首先，书受到重力及正向力作用，因为书是静止的，合力必须为零，所以重力与正向力大小相等。在画力图时，我们会将重力画在重心上，如果我们选择重心下方的点为支点，则重力造成的力矩为零，且合力矩也必须为零，所以正向力造成的力矩也必须是零。因此我们得知书受到的正向力会与重力在同一条直线上。接着我们施一个向右的力拉书，考虑书与桌面之间有摩擦力，如果书本还是静止不动，那么书受到的正向力应该怎么画，要画在哪里呢？你可能会想问，这跟刚刚的情况差在哪里？正向力不是跟重力一起画在同一条间直线上吗？我们把力图画出来讨论看看。重力向下，画在重心上，静摩擦力向左，画在接触面上，而正向力向上。我们先把正向力跟重力画在同一条间直线上，因为书本还是静止不动的，所以合力为零，也就是水平外力 F 等于静摩擦力 FS， 正向力 N 等于重力 W。 这时合力矩也应该为零，如果以重力正下方的位置为支点，讨论各个力造成的力矩，我们可以发现，因为正向力、重力以及摩擦力的力臂都是零，所以这三个力造成的力矩皆为零。可是此时水平外力 F 的力矩并不是零，发现矛盾的地方了吗？根据我们画出的力图分析起来，这个物体的合力矩并不是零，可是我们观察到桌上的书本是静止的呀，究竟是哪里有问题呢？重力作用于重心，这个不会有问题。摩擦力不管作用于哪一点，都一定是作用在接触面，而且方向必定平行接触面，所以我们只要将摩擦力画在接触面上，摩擦力的力矩一定是零，那么有问题的应该就是正向力了。也就是说，我们应该要仔细思考一下正向力的作用位置，而不是凭着直觉就跟重力画在同一条牵直线上。为什么画正向力这么复杂呢？这就要从正向力的性质说起。正向力是物体之间因为互相推挤压迫而产生抵抗压迫的力，因为方向与接触面垂直，所以称为正向力。当书本放在桌面上时，接触面上的每一个指点都有受到正向力，而我们画在书本上的正向力是整个接触面正向力的总和。就像构成物体的每个指点都会受到重力，但我们把重力集中画在重心那点上，所以当我们画正向力时，也需要选择一个点作为代表，将整个接触面受到的正向力画在那个代表的点上。那要怎么决定选哪一点作为代表呢？我们的分析一定要符合观察到的现象，
以视力向右拉书的情况来说，我们观察到书本受力后仍然静止不动，因此要以书本必须达到静力平衡为前提，去找正向力作用的位置。首先，一样以重力下方的点为支点，因为正向力作用的位置还无法确定，我们最后再来判断。先判断水平外力 F、重力 W、静摩擦力 FS 造成的力矩。重力 W 及静摩擦力 FS 的力矩都为零，而水平外力 F 会造成一个顺时针方向的力矩。为了符合力矩总和为零的条件，那么正向力造成的力矩必须是逆时针方向，且大小和水平外力的力矩大小相等。请你想想看，如果要造成逆时针力矩，正向力应该作用于 A 点还是 B 点呢？正向力必须要作用在重力右侧的 B 点，才能造成逆时针力矩，这样子才有可能让力矩总和为零。比较一下我们讨论的两种情况，一个是书本放在桌上，只受重力及正向力，另一个则是书本放在桌上，受一个水平向右的外力，但仍然维持静止。我们可以看到，有受水平向右外力的情况，正向力作用点与重力不在同一条牵直线上，所以决定正向力的作用点并不是一件简单的事，会因为物体受力状况不同，正向力的作用点就有可能会不同。为什么正向力的作用点会向左移动呢？我们先将正向力以外的力画出来，选择重心下方为支点，可以得知水平外力造成逆时针力矩。为了达到平衡，正向力作用于支点的左侧，就能造成顺时针力矩，而且要随着外力的增加而向左移动，如此正向力造成的顺时针力矩变大，才能达成平衡。但若是水平外力增加到正向力的作用点，向左移会超过物体边缘时，物体就无法达成平衡，那么这个物体就会开始转动。让我们来总结一下这支影片的学习内容。静止不动的物体，正向力的作用位置要由静力平衡的条件来决定。最后，一起想一想，有一个箱子放在粗糙地面上，施加一个向右上方的外力 F 拉箱子后，箱子仍然静止不动，则箱子受到地面施予的正向力应该画在图上 A、B、C 哪一点呢？欢迎分享你的想法，我们下次见咯，拜拜。